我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不管你在哪儿，也无论你今天经历了什么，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。听完今天的故事，祝你晚安，做个好梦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假期的第一句话已经变成了回家。以前放假的时候，第一反应都是要去哪儿玩，去见哪些朋友，去试哪些新的美食。但现在年纪大了，好像会更珍惜回家的次数了。明知道回家可能并不好玩，明知道来回的路程很折腾，明知道在家里可能会跟父母斗嘴吵架，但还是选择回家。不是因为我有多想，而是觉得我应该。虽然国庆只有7天假，但其中有2天都花在了路上，剩下的5天时间，1天用来休息补觉，1天用来看望姥姥姥爷，1天用来跟朋友聚会，算下来真正跟父母相处的时间，你说还能剩多少？以至于今天要走的时候，我妈忍不住抱怨说，你怎么才回来没有2天就又要走了呀？我安慰她说，我又不是不回来了。但是我翻了一下日历，下次回家要过年了。以前总觉得回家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儿，陪父母也很平常，但现在突然觉得奢侈。一年到头真正陪在父母身边的日子，好像连1个月都没有。曾经以为的来日方长，不过是转瞬之间。你之前在网上看过那个亲情的计算题吗？说假设你现在25岁，而父母50岁，我国目前的平均寿命是77岁，那么你陪伴父母的时间可能还有27年。如果你和你的父母在同一座城市，每周都可以用1天的时间来陪伴他们，那么你陪伴他们的日子是1404天。如果你和你的父母不在一座城市，逢年过节才可以回家，在家的时间最多17天，那么你能陪伴父母的日子只剩下459天。如果你离父母特别远，工作非常忙，1年只能回家1次，一次只有7天，那么你能陪伴他们的时间是189天。你以为的27年，实际是1404天、459天、189天，甚至更少。很难过吧？前2天我和朋友吃饭的时候，他问了我一个问题，你一个人在北京打拼多累啊，为什么不回老家找个事儿做，即使工资不高，但你陪在他们身边？其实这个问题我想过很多次，因为如果回到老家工作，1个月的工资最多也就4、5千，但消费水平并没有比大城市低多少，所以1年算下来攒不到钱。虽然陪在父母身边的时间更多了，但他们连病都生不起了，一场不大不小的疾病就能压垮一个家庭。似乎长大之后，很明显的一个标志就是有了主动防范风险的意识，开始提前预备生病所需要的钱，开始计划给父母买各种保险，开始给自己的未来做详细的打算。以前我们总是习惯性地站在父母身后，一切风雨由他们抵挡着，天塌了都有他们撑着。但长大之后才意识到，他们能为我们遮风挡雨的日子不多了。趁现在父母尚且健康，我们尚且年轻，多努力打拼几年又何尝不可。这一次离开，不过是为了下一次能够更好的回家。
人生这趟旅程，不管开往哪个方向，最后的终点都会是家。希望春假回家不要太晚，希望即使我们不在同一座城市，也能各自平安。